注意看眼前这只鸟宝宝正在破壳而出，它黑黑的大眼睛，皮肤特别细嫩。再看下面这个蛋也开始裂开了。大宝已经完全出壳了。鸟妈妈把蛋壳拿出去丢。乔大宝身上有红色的东西，是不是蛋壳割破他那幼嫩的皮肤了呢？我们再看看右边，二宝也要出壳了。鸟妈妈回来后，及时给大宝保暖。二宝马上就脱壳而出了。大宝在巢里面动来动去。感觉它是受伤，它的皮肤太细嫩了，很容易被刮破。二宝的头已经完全出来，他用全部力量推开蛋壳。现在二宝终于完全脱离蛋壳，感觉大宝是受伤了，二宝身上就没有这种情况。没过多久，三宝也出壳了。其实在右边的应该是大宝，他身上还有伤疤。鸟妈妈带了一只黑色的蜥蜴回来。三只鸟宝宝才刚出壳，鸟妈妈就喂那么大的蜥蜴给它们能吃下去吗？我们继续往下看。右边这只鸟宝宝感觉不太对劲，它瘦小，它身上还有那个伤疤，不知道这几天它能否存活下来了。
看这家伙已经狂吞这条蜥蜴一大半了。瞧瞧鸟妈妈，有点粗暴啊！鸟妈妈竟然把蜥蜴强制拉出来。可以确定，如果鸟妈妈不拉出来，那只鸟宝宝完全可以吃下去。现在看来，这只蜥蜴它们很难再完全吃下去了。